在上一话中，贝吉塔王和悟空开始了第2回合的战斗，但是在变身超4的贝吉塔王面前，悟空的超3简直不堪一击。于是，悟空变身自在极意才扳回一局，但贝吉塔王忽然又变身超4神了。悟空被眼前的超4神给震惊了，意识到战斗还没有结束，悟空连忙挣开了贝吉塔王的手，和他拉开了距离，一副不可置信的表情看向贝吉塔王。贝吉塔王一脸的自豪，他说自己已经超过了卡卡罗特和贝吉塔，并且达到了赛亚人的极限，不像卡卡罗特和贝吉塔试图通过天使和破坏神的方法来变强。超级赛亚人蓝就是很好的例子，或许这是个不错的捷径，但在卡卡罗特遇到那个该死的比鲁斯之前已经训练这么多年了，所以贝吉塔王一点都不觉得奇怪。卡卡罗特现在连超级赛亚人3都懒得超越了。悟空的世界观被刷新了，他想不到这个变身竟然比超级赛亚人还要高出2阶。贝吉塔王打了个响指后变回了常态，然后又向悟空展示自己的超级赛亚人之神。之前他还没有在任何人面前变身过这种形态。贝吉塔王告诉悟空，这个超赛神想必对你来说很熟悉，但对于贝吉塔王来说却很弱。贝吉塔王变身超蓝，并嘲笑卡卡罗特连这个变身都没有完全掌握。紧接着，贝吉塔王变身第2阶段，第一次看到这种变身的悟空震惊了，这实在是强得太惊人了。贝吉塔王一脸享受，这只不过是一个开始而已，等一下你将会看到超3的力量。悟空一脸震惊，超级赛亚人蓝第3阶段。贝吉塔王举起双手，准备变身的同时回答卡卡罗特的问题。这不是超蓝3，超蓝只是一种颜色的变化而已，就像超级赛亚人，所以下一个变身将达到一个新的高度。这种事情只有长有尾巴的赛亚人可以做到。贝吉塔王变身超3神，他的眉毛不见了。贝吉塔王向悟空展示的是第3阶的变身，但这种变身实在难看。贝吉塔王决定再次让悟空长长见识。悟空也知道贝吉塔王不是在虚张声势，他有点想知道贝吉塔究竟让他父亲接受了怎样的训练才变成了怪物。此刻的贝吉塔王看到悟空这个表情很高兴，因为卡卡罗特终于开始认真对待自己了。接下来贝吉塔王会以更加强大的变身回应他的自在极意。贝吉塔王打了个响指，变身超4神，并询问卡卡罗特是否已经准备好了。悟空闭上眼睛，他承认自己之前确实需要一个挑战。贝吉塔王果然没有让自己失望，这种力量在吉连和摩罗之上，他不得不佩服贝吉塔王的天赋。上一次遇到有这种天赋的人就是弗利萨。一听到弗利萨的名字，贝吉塔王的脸色大变，责怪悟空把那个恶魔给复活了。你还是赛亚人吗？卡卡罗特，你不是想要找我报仇吗？我打过你地球上的妻子，你真的让我很失望。说罢，贝吉塔王消失不见。悟空瞪大了眼睛，不知道贝吉塔王去了哪里。他开始思考，贝吉塔王不会是因为自己没有让他复活而感到失望吧？下一秒，悟空就遭到了偷袭。贝吉塔王一脚将悟空踢到一边，悟空这才开始集中注意力。贝吉塔王朝着悟空快速攻过来的同时告诉他，战斗现在才真正开始。贝吉塔王加快了速度，双脚将悟空砸入深坑之中。贝吉塔王降落到了地面，骂卡卡罗特就是个懦夫，像个真正的赛亚人一样和自己战斗。悟空瞬移到了安全地带，意识到贝吉塔王想要杀了自己，悟空也开始认真了起来。当烟雾消散，贝吉塔王快速朝着悟空袭来，悟空没来得及思考，下意识的就躲过了贝吉塔王的一击，但悟空的脸颊还是被擦伤。贝吉塔王知道他的速度已经越来越接近自在极意，再度朝着悟空出拳。悟空感觉自己的自在极意用的是越来越熟练了，不仅躲过了贝吉塔王连续的攻击，就连他的鞭腿也躲过了。悟空立马开始反击，一击上勾拳让贝吉塔王连退数步。贝吉塔王十分意外，心有不甘的他再度发出攻击，手中聚集了个能量球，朝着悟空就扔了过去。悟空将能量球打到一边，贝吉塔王用王子战法对着悟空是一阵输出。悟空绕过这些攻击，直接来到了贝吉塔王跟前，一脚就踢在了贝吉塔王的脸上。贝吉塔王并没有飞出去，他踉踉跄跄地退了几步，开始怀疑起了人生。明明自己已经超出了这2个孩子的极限，怎么还是有这么多的差距？悟空向贝吉塔王解释，
随着自在极意的使用次数增多，自己能更快地做出反应。他也不想伤害贝吉塔王。贝吉塔王拉开距离，决心要向卡卡罗特展示自己真正的力量。悟空很好奇贝吉塔王在做什么，难不成他还能变身？贝吉塔王给出了否定的回答，这确实是自己的全部力量，但在力量上他认为自己占尽了上风，并嘲笑悟空不会像赛亚人那样战斗，只会一味的逃避。于是贝吉塔王决定拿出自己的绝招，这可是他们家族的秘术，只有国王会，这招就连贝吉塔都不知道。贝吉塔王抓住了自己的左臂，手中光芒闪烁，伴随着清脆的嘶鸣声，贝吉塔王把千鸟高高举过头顶，叫卡卡罗特不要眨眼。巨大的能量朝着悟空奔袭而来。好了，本期视频到这里也就结束了。喜欢的朋友欢迎关注、转发、收藏、加点赞，我们下期再见。